大基本千万字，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要来甲大家小解这里，咱做伙来看到这里就是柳。柳的意思就是用手来捡，或者是讲用手伸入去一个所在，把物件捡出来。另外，这里白音读作捞，捞着的捞，会当讲是筋骨去捞着，还是骹骨去捞着，嘛有人读作脑。咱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，咱做伙来看到，这就是柳落。这个意思是讲处理，那一般拢是用咧无好的代志，像讲迄个人就歹柳落，就是歹处理、歹斗阵。第二个词柳掠，会当讲是一个人骹手真紧、骹手真美，嘛会当讲是物件真好用，像讲这支螺丝架真好柳掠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夹做伙。譬如讲，这个乌手师傅看起来就真歹柳落，伊的师仔摕家私互伊，搁互伊嫌歹柳掠，互伊细细念，天拢乌一边。今仔日小解这一字柳，另外一个音是老，提供互大家参考。